谁掌管？顺境不觉悟这个生命的因果规律、生命的架构，顺境的人不能够长智慧，很多都是这样。只有面对逆境、恶因果、顺境、善因果、无记因果的人，都能够明白这个规律，都能够清净的做人做事，爱自己爱别人的人。不可爱的人是你的恶因果当中的一种，可爱的人是你善因果的一种，无所谓的是你的不善不恶因果的一种，你哪种都得了，所以要爱他们，爱他们，下辈子就不会再找你麻烦。好，我们现在讲第7个问题。佛堂坛城第3层外供，每日献供7盏光明灯，我们这边没有做，台湾做了。好，所谓的献供7盏光明灯，干什么？照亮你的眼睛，照亮你的耳朵，叫聪慧你的耳朵，是这样吗？好了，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舌头的舌，身体的身，意识的意，干什么？照亮第7识，觉悟这7种结构，全部是光明的。意思是什么？不存在。什么叫不存在？知道用这种结构去了因果了。不就是恢复你这里清净吗？这不就叫光明的本性吗？我请你们点灯，请台湾弟子点7盏光明灯。我一直强调点7盏光明灯，照亮你的身语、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，到第7识阿赖耶识，也叫发展你的觉知、觉悟、知道。当然说还有很多的解释。7在佛家来讲是最大吉利的，大吉大利。供佛菩萨、供财神护法都用7。7杯甘露水干什么？所以这句话就是佛堂坛城第3层外供，每日献供7盏光明灯，7杯甘露水之殊胜利益。甘露水干嘛？每天擦亮你的眼睛，洗洗你的耳朵，听懂了吗？别让你的眼睛整天看着外在的环境，再不高兴不高兴，顺意不顺意的。别耳朵听到了，听风就是雨，给自己每天找恶业，就是用甘露水清洗你的6根，不着6尘，干什么？让你的分别识变清净，还原你的本性。身体状况是否与周围环境及心理状况有关？告诉我，身体的环境与周围有关吗？这不用我解了，你们全会了，是吧？还有谁不会？举手。我再向您这个汇报一遍。谁还不会？身体状况是否与周围环境和心理状况有关？我讲过吗？过去我讲过。生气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？说过多少遍了？啊，气死我了！我现在不是气的，我是气儿不够用，需要喝点西洋参水。所以生气叫短气，是吧？长吁短叹。生气的人，唉；忧思的人，哎呀，怎么办？他怎么这么不听话呀？因为你除了听你自己的话，别人永远都不会听你的话，是这样吗？
以后要不要别人按照你的来？谁还要？人家的生活的经历形成了自己观念和经验，形成了这种习气。你知道累积这么多事了，这叫无量事。你改谁呀？改自己。所以我告诉好多徒弟，你千万别把你家人给我拉过来。为什么？你拉他的时候，你先问你自己，你在我这里是否受益了？你回到家去是否变得柔和了？如果你都不是，你回家去你试试看，桌子一拍，我跟你讲，你都不知道我师父有多好。得了，就这一句话，你家人就告诉你说，不用了，你师父不怎么样，看你就看你师父。其实是那么回事吗？你说我是不是雾煞煞的一头雾水，受了多大的冤枉？我去，我跟台湾话学的，雾煞煞，是不是？哎，以后别跟家人拍桌子说我师父有多好。你要是过去跟你家人经常吵架，赶快做饭第一，赶快给茶水放那儿，喝点水，或喜欢喝茶的喝茶，喜欢喝饮料喝饮料。然后说，哎，我跟你分享点内容。我碰到一个年轻的小喇嘛，还感觉可以，你要不要跟我去分享一下？见见这个人，跟他学一点知识，把他的精华学来，我们就更快乐了，咱们就不要再打架了，是吧？你这个比较，可千万别拍桌子。台湾高雄就有一个拍桌子的，我有个徒弟回家去拍桌子，跟你讲，你有眼无珠。得了，他先生说你才有眼无珠。他说怎么了？说你知道我师父有多好，不知道你师父有多好，看你就看他。我问我回来还挺苦恼的，怎么办呢？师父他就是不来跟我见你。我说不用，你改了你自己，他就来了，好吧？千万别再夸我有多好，你就讲我是一个普通的修行者就够了，可别再吹牛，别再吹了半天，跑别的寺院说了，你们这师父不行，你都不知道我这师父有多好。来，你这住持皈依吧，跟我见我师父去，不要干这种事儿，听明白了？好吧，千万别再干这种事儿。而有的徒弟真干过，好吧，不要引起人家的烦恼。你烦恼，你就给自己造业，明白了吗？谨言慎行。开始取佛堂坛称香灰香炉的香灰，撒至家中供佛香炉的殊胜利。因为某佛堂的这个香炉啊，是大家集体在这里的愿力，确实会超越在力量上，分别心上讲，因果的力量，那个我们在集体的力量愿力，确实比你个人那个大。还有这个上师跟今后还有我的上师很多大德今后会来到这里，他们这个愿力的加持是三宝三根本的愿力的加持，所以这里的香灰放到你家里的香灰上去，会帮助你增加你的修持的力量，会帮助你家里顺起来，确实有这个作用。还有呢，寺院的香炉的香灰放到家里之后，那个力量，你家里的香灰整个会不感染。什么意思呢？你想想，你告诉我地球有磁场吗？好，再告诉我从这儿拿一撮香灰，你家里一炉香灰放下去，这一撮香灰的磁场会不会影响那个香炉的你的那个灰呢？会不会？好，这叫信息传导。对不起啊，修行不圆满，老咳嗽。所以呢，
这个你放下去之后，你家里的香灰都变了，因为那个香灰可以帮助。我不讲话，回来把这一段掐进去。用寺院里的香灰跟家里香灰合起来，能够治小孩受惊，能够这个治这个浮体卡音呢，卡音，好吧。还有呢，这个香灰放在你家，你的朋友会很多。你慢慢会发现你的朋友越来越多，但是有一点啊，麻烦你们天天给我保持清醒的觉知这个规律。给你朋友多了之后，就变成了你是老大，听明白了吗？我慢心一升起来，你会发现你的朋友全没了，听明白了？好吧。香灰呢，能够治卡音，我们寺院的香灰能治卡音。卡音的人喝完这个香灰，我们寺院的这个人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基本上是当场就好。而且我们寺院的香灰放在你家里的香炉的香灰混到一起之后，能够帮人延长寿命。就把这个香灰，然后跟家里的大杯甘露水混到一起，用棉球之类的干制，给别人往身上擦，给长辈。或者给垂死的病人擦的时候，会对他有很大的帮助，好吧？如果谁有病，把这个香灰混合的大杯甘露水擦你有病的病灶的地方，会有非常大的帮助。所谓的消业，而且在密乘里面，甘露丸、摩尼丸最重要一个组成就是有香灰，有香灰。在禅修中，如何运用思想力来帮助体证觉受？这还讲吗？好，你现在坐这里，我再讲，从尾闾部开始，向上发热，热能灌注全身。那我刚才讲的这个内容，你是不是听进去了？你的思想开始按照我说的去做了呢？你的思想按照我开始说的去做了，这就叫我说出来的话是我发出的思想力。你的思想按照它去做了，就叫思想产生了作用，就叫思想力。你们现在很多弟子修持，很多人都在开始能发热的，有这个觉受了，那不就叫思想力帮助你修持产生了觉受吗？就叫体证觉受，是这样吗？听得懂吗？这句话反复体会我说这句话。比如说我现在说，比如说做一个实验，好，我们做一个常做的，就是要让手长长，好吧？我们让手长长。好，你现在想长哪一只手？我们继续做这个实验，因为我在教你什么叫思想力、思想速度、思想加速度，什么叫后天程序。好，你想长哪一只手，你就把腕线对一对，你的两个手现在一样长。好了，你不用把手伸着我，你想长的手，把这样手摊开，放在你的膝盖上；不想长的手，把它握紧拳头，也放在你的膝盖上。你两个手指现在是一样的。好，把你的手放在膝盖上。你想长的左手，你就把左手摊开手掌；不想长右手，你就把右手握紧拳头。好，请闭上眼睛。现在告诉你自己，
你跟佛陀相应，佛光普照，佛力加持。你的头顶射下一道光芒，佛光普照。你的身体开始膨胀，你的想长长的手开始变大，手想长长的手开始发胀，手掌开始变大，手掌开始变大，变厚，你的手指开始变粗。变长，越来越长，越来越粗。在佛光的加持下，男性变成一尊金刚佛，女性变成一尊金刚佛母。你的手想长长的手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厚。手指越来越粗，越来越长。你的长长的手闪着光芒，长长的手闪着光芒。长长的手闪着光芒，变得又粗又大又厚，手指又长又粗，心中感恩佛陀，感恩释迦牟尼佛。然后请睁开眼睛，然后自己再比手，把腕线要对正了，手腕的腕线必须要对，是一个平行线。长长了，师傅。好，还不够长。还不够长。最好。那你是不是？对。对，长。这个我刚才说的这个画的整个过程，叫后天程序。我说这个话你听进去了，你的思想接受了，产生的作用，让你的手指长长了。这就叫思想力的作用。当你看到了手指长长的这个现象，这就是运用了思想产生的力量，让你的身体产生了变化，手指长长了，这叫体证觉受。听明白了？这叫后天道。还有吗？好，很好。起心动念是否代表思想？起心动念不等于思想。为什么？有两种，先讲两种。是因为外在的这些境通过眼耳鼻舌身进入到意识，所以思想的意识是肉体的结构，六根的结构造成的反应。这六根的这个造成的这个结构，意识通过第七识分别识进入到第八识阿赖耶识，激发里面的相同习气的种子产生的反应，叫起心动念。所以起心动念从生命的结构讲不能说是思想，但是这里面产生的反应
通过分别时回到思想上，就是反映了起心动念。所以思想是反映了起心动念的一个果，回来再通过身语意三门，通过六根眼耳鼻舌身，通过意再向另外的五根向外散发，对应外面的果境产生作用。所以思想不能等于起心动念。